斑马玩具，最好的朋友上。佩奇、苏西闹矛盾呢，我再也不要和你这个赖皮鬼做朋友了。我才不要和你做朋友了，永远。两人看到捣蛋熊来了，佩奇跑过去说，捣蛋熊，我们做朋友吧。苏西听到后连忙说，不要，捣蛋熊，你和我做朋友吧，不要理佩奇了。捣蛋熊十分惊讶，不知道两人怎么了。捣蛋熊，你看我很厉害的哦，我来帮你一起捣蛋吧。说完就去把瑞贝卡家的萝卜搬到了他家。你看，我和捣蛋熊才是最好的朋友，你能这样吗？苏西也行动了，他把理查德和乔治的玩具偷偷搬到捣蛋熊家，然后说，我也可以这样啊，我和他才是最好的朋友。两人吵着吵着离开了，捣蛋熊惊呆了，一头雾水，看着满屋子的食物和玩具，呆呆地说，哇，这天上真的掉馅饼呢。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啦，喜欢我就订阅我吧。